哎，大家猜一猜，那黑贝到时候能不能把那个绳咬折，或者是他自己就把这个套给解开了？欢迎新进来的朋友，欢迎。这小狗给它拴上了，你说到时候它能不能把自己把绳给解开？我不给你带，你去吧，你自己玩去。你别抱我大腿！哎，他自己开了，白拴了，他自己呵呵自己解开了。欢迎，欢迎每位新进来的铁铁们啊！欢迎大家，自己给整开了。白拴上了，欢迎踏过荒谷，欢迎，白整了。记得可能不对劲儿。不应该这么记，感谢踏过荒谷的关注，谢谢。应该是这么弄，然后再记。黑贝，来，你现在看着这绳儿，他都得害怕。黑贝，来，来。他这回再也不能让我抓住他了。来，黑贝，过来，那毛毛上套没劲儿，他不能让抓。他现在离我可远了，他被拴过一回，他就不愿意让拴了。嗨，没抓住，在我预料之中，在你预料之中，是吧？那他自己把绳给解开了，完了跑了，完了再也抓不住了。他太聪明了，他比毛毛要皮实的多，他太调皮。谢谢踏过荒谷的这个关注啊，谢谢。毛毛还有点不乐意让拴他，紧了一点点，能不能伸进去一个小指头？能，好嘞，
勒不着。走，这回再给你穿上啊。